这一次的事故是砸中了中捷中行驶的捷运车厢，造成了一死八伤。那么其实根据大众捷运系统两侧禁建限建办法明定，捷运六公尺内是禁建，捷运六公尺外是限建范围，按照不同的地形场景延伸限建的范围。也有学者认为目前法规完善，台中捷运事故是公安意外，应该要回归检讨公安的维护。台中捷运车厢遭吊臂砸毁的伤亡事故，外界关切捷运如何防范，是否有相关配套措施。根据大众捷运系统两侧禁建限建办法明定，捷运六公尺内是禁建，捷运六公尺外是限建范围，像是特殊软弱地段就要距离100公尺，过河段更要延长到500公尺。台中捷运发生重大意外，而台北捷运文湖线同样是行驶在高架轨道的上面呢。按照规定呢，其实捷运两侧有禁限制的这个规定，而刚好呢，东湖站这边呢有停车场正在施工，它要施工的话呢，是必须远离在捷运六公尺之外。它的相关的设计，包括它的施工，都要经过我们的审查和同意以后，它才可以让它去施工。那其实，在施工的过程中，我们因为就在我们旁边嘛，好，我们也会由我们的站务同仁和相关的同仁呢，会做适度的一个监控和瞭望。赵少廉指出，若有工程在北捷隔壁，站务人员会监控工地。而北捷得知台中捷运事故后，立即启动高架段及平面段沿线施工建物的巡检。台北市基础工程学会表示，临近捷运的建商或地主若要动工，建筑师需完成安全评估，交由第三方公证单位评估。通过后，由营造厂提出施工计划，审核通过才能动工。感觉上面是一个公安的意外了，我不认为说这个要去苛责东捷，或者说捷运法上面会怎么样，需要做什么。我们当然可以把这个禁限建的范围扩大，但是这个整个的成本就会增加。张胜雄认为，台中捷运事故就是公安意外，无关捷运的 SOP 或法规，应回到检讨公安维护。至于在高架轨道装设护栏的可能性，张胜雄表示，隔音墙的用途主要是降噪，保护施工人员安全，而非阻挡外物入侵轨道。记者黄子杰、陈昌维台北报道。